各位好，前几天呢，北京发生了一起小型飞机撞击中心大楼，也就是中关村这个事件。事件发生之后呢，这个消息实际上是被封锁了。官方呢只是透露一点，死了1个人，完了13人受伤，更多的消息呢也无从得知，这是中国官方的特色了。我们呢只能从小道消息获得一些不太完整的信息。小道流传了很多消息，就说这个是一个中信银行的高管，一个部门经理，叫这个刘俊华，是个女士。据说呢是工作受挫，还是得到了什么处罚，是因为不满驾驶这个飞机撞击这个中心大厦。那还有一个说法呢，就是说这是一个男士，这个名字呢也叫刘俊华，是在这个平谷区这个施佛寺机场呢学习这个飞机驾照，为情所困，一时想不开，驾着飞机也是想引起注意，撞击这个中心大厦。如果你再踩脚油门往西再飞几公里，那事就更大了。总之呢，这些消息你没法证实。今儿我们聊什么呢？就聊说这个事儿发生之后，究竟对这个中国未来的低空经济有什么影响？你看北京这个空管特别严，现在这个常态化，外地牌照的车都不能进北京3环，你都不能穿过长安街，穿过天安门。北京区域严禁各种这个飞行器，连放风筝都受限的。你看现在一下爆出一个飞机，不管大型小型，它毕竟是一个飞机，撞击这个中心大厦，这个事儿太大了，谁也没想到。这在中国应该是首次出现吧？这有记录以来是吧？是在中国是首次出现，是吧？它不亚于一颗炸弹啊！它这个震动程度，包括民间啊，也产生了很大的震动。有人就问了，什么是低空经济啊？是吧？为什么要发展低空经济呢？这低空经济包括什么呢？你比如说这个无人机物流，低空旅游，围绕城市上空或者景点上空飞一圈多少钱？农业质保、医疗救援，包括这个私人飞机是吧？飞行培训，这个空中出租车、通勤航空等等吧，这都属于低空经济的范畴。这是中国近几年重点发展的新产业。为什么要发展低空经济呢？它跟你日常生活有非常紧密的联系，而且会越来越紧密，这是一个发展的趋势。在国外呢，这低空经济已经发展很多年了。你比如说美国，私人飞机很多呀，包括加拿大。美国拥有世界上最多的这个小型机场，很多像人口就几万的甚至几千的这个小镇附近都有飞机场，而且很多家庭呢都拥有这个私人飞机，在美国基本上就很常见的了。在加拿大也类似啊，很多偏远地区甚至把飞机当成汽车在使用。你比如加拿大北部很多地方呢没有公路，居民就是坐飞机，就坐这小飞机，医生也是坐飞机出诊啊，邮递是吧？学生坐飞机都是一种生活方式。我们是无法想象的，我们认为有个这个高铁就不错了，你还敢设想什么小飞机成了日常的交通工具？不可能。那中国的空域呢，长期实行这个特别严格的这种管理，是吧？首先是历史原因，改革开放以后，我们经济发展了，这个不像过去这个坐飞机需要这个身份，需要这个资格，包括过去做软物，你得拿介绍信呀。你得有资格呀，什么级别才能做？加入 WTO 之后，经济得到了极大的发展，我们才把这个火车、飞机当做日常出行的这个主要交通工具了。尤其是高铁发展，没有几年，社会发展特别快。我们现在慢慢的就发展低空经济，也发展私人飞机，考私人驾照等等，对吧？历史上没有过。是吧？所以它比较保守。再一个就是国防需要，我们现在的空域都是军队在管理。如果一旦开放，怕这方面呢防不胜防。第三个就是人口密集，这也是一个原因。你如果低空经济管理不善，一旦发生这个事故，那比一个汽车撞到人群，那可能要伤亡更大一些，代价更大一些。我们经过几十年的经济发展，机场密度比较高，尤其是北京、上海、广州、深圳这个地区，民航运输呢比较繁忙，因此呢空域协调可能更加复杂一些。坐飞机的时候经常遇到这种广播，什么广播呢？就是说流量控制、空域管制或者空中管制。那么大部分因素大家都心知肚明，就是空中管制，就是军事原因，包括军事训练。小型飞机撞击了这个中心大厦，这个对我们接下来政策可能会产生特别大的影响。这个事儿如果确实是人为的恶性事件，那么监管部门空管部门就可能加强审批，提高这个飞行门槛。有什么犯罪记录的，或者什么历史不清不白的是吧？那你可能没法获得这个驾照了。尤其在中国发生这种事件，肯定会影响整个行业的发展。实际上低空领域的发展，我们发展的晚，也有这个文化方面的差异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你比如中国啊，它更强调控制风险，维稳的费用为什么超过这个军费呢？
既要防范这个境外敌对势力，也要防范内部不稳定因素，这就是中国特色。执政安全是第一位的，这个抓特务、抓间谍，这都是曾经深入人心的。只不过现在时代变了，这个大家听到这个词比较反感，有这个精力还是抓经济吧。现在这个生活都不容易，否则这个韩红、冯小刚也不至于翻车。很多政策体现的是什么呢？我们宁可慢一点，你不要出事儿，不要出事故。在美国它是什么文化呢？美国我们更强调先创新，允许试错，事故之后咱们再完善制度。欧洲呢就介于两者之间，这就是国家治理理念的差异。一个社会的发展总是在这个安全和效率之间寻找平衡。你一起事故应该推动这个制度完善，而不是简单的否定整个产业。你看事故发生之后，这个民航就发了通知了，北京方圆300公里之内就不允许任何这个什么起飞了，可能全国这个小型飞机上都暂时都停止起飞，这就说明问题了。怎么才能在这个促进创新和保障公共安全之间取得平衡？是这个中国面临的一个问题。美国呢拥有数量庞大的这个公共机场和通用航空的机场，因此呢私人飞行和飞行培训就是非常普遍、非常普及。而且各个国家的空域划分呢，也并不是简单的按固定的高度来划分的，而是根据机场周边这个航路受控的空域、禁飞区综合管理。中国这个刚刚起步的低空经济还没明白怎么回事呢，你就来这么一出，你这一撞不要紧，这把这个行业有可能就葬送了，以后就别再谈什么低空经济了。